天元公众号，加入成为天元围棋会员吧。好，欢迎回来，我们继续为您带来阿含图山杯八强赛的对局。本局介绍的是两位世界冠军的对决，是由陀加西九段对阵辜子豪九段。啊，看辜子豪这个也是一个新的造型啊，戴上了眼镜。陀加西，人称陀老，不过他那个胡子剃掉之后呢，就也没那么老了。那个造型可以，这个口罩挂住。是，因为我估计棋局到了比较紧张的时刻，你戴着口罩还是有点这个觉得呼吸就是有点累嘛。你看，像是我们人称范老板啊，范廷钰啊，还有胡子豪都是把口罩取了。因为现在其实进我们中国棋院其实要求还挺严格的，只要你去过外地就要出示核酸检测的报告，所以这个相对来讲还是非常的安全。没错，对，他们在电脑上下可能也是因为这个防疫的要求可能。而且主要是不是咱们这个参赛的所有的选手也就是也不光都是在北京。以前我记得有一个，对，八强中有个黄云松，他就在杭州，是吧？对对对，我就记得好像有的时候这比赛也分两个场地，就是北京这边和杭州那边。所以也不能在北京的就下面棋，在杭州的如果就下网棋的话，其实有点不太公平。哦，是不是？对对对对，要不然的话就统一就都是面棋，要不然就都是网棋，是吧？哦，对，好，那咱们看看陀老对阵辜子豪。拆先的话是陀老的黑棋。错小目，错小目，二连星，还是、大跳，对，大跳手脚，也是很常见呀。看的话，白棋就高挂啊，还是辜子豪还是比较稳。其实就是大家对于高挂低挂来说的话，肯定就是电脑觉得低挂比较好，高挂比较少。但是其实我一直强调，我是觉得黑棋如果是这种错小目手脚的情况下，白棋高挂下成实战的这个图，白棋还是挺好的。哦，就这么简单的一个脱退。我觉得就如果从局部来说的话，的确黑棋还是比较满意啊，局部来说黑棋的话稍稍满意一点吧，但是我觉得白棋拆到这儿对黑棋这个限制非常的舒服啊，黑棋的这样的一个势力直接就被白棋打散，而且这个子的位置也不是特别好了。所以我觉得白棋这样挺好的。是，给我感觉呢就是黑棋的这个如果是它是这样或者是无有角的话，好像就是你拆这个啊什么的，对于他来讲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如果越是这样，这个好像什么这种大跳的手脚，你不理他，他这个空还不太好成。对，尤其是一会儿你从外边逼过来的话，他这地方还反正是没法守的，你只能等着人家再继续的。因为他大跳的话，其实肯定脚上是比较空虚的嘛。就这地方肯定他是没守住的。对，那他的好处的话，肯定是外面势力比较好。对，我觉得他这个就必须得是这样的，张起来，对，张起来。然后这种什么挂了就再张起来，让你过去打入，对对，这样比较好。但如果你不理他的话，对，让他成空。他怎么成自己都还挺别扭的。就是他如果没有势力的话，这步棋的位置肯定是不好，所以说我是觉得白棋如果下成这样限制住黑棋，这个就已经白棋比较满意了。然后叠三三，这陀老疯狂的捞取实地。是，现在三个角了。这个点角也比较有意思啊，就是这个可能跟棋风有关。如果我下的话，白棋我可能就连扳吃掉。就是扳了连扳吃掉。对，因为它这边是一个硬头。对，就是我会选择一个比较简明的一个下法。对，先是这样。这样的话，黑棋提在这儿的话，因为这里比较低嘛，这价值比较小。所以我觉得白棋是可以接受的。是，然后这样下的话就比较棋局会比较清楚。当然对于辜子豪来说，他肯定是他棋风我们也就是不太一样嘛，他比较有攻击性，就他的话可能觉得这样平稳的局面不是他喜欢的
啊，所以说他没有这样选择啊。但我们就是我觉得这个厂也好，这个班也好，其实没有人会得出他到底哪个更好，就是还是要根据个人的风格去选择吧。就是如果选择喜欢平稳的棋友，肯定这样下比较好。对，我觉得这个定式棋局白棋还挺实惠的，还挺好，挺好使的，反正是，就是如果喜欢进攻的话，在这里争先手，当然也是没有问题，黑棋飞出来，然后白棋守个角，黑棋分头，对，白棋的。这个下法，以前我曾经记得，就是看过报道啊，说这样的形状是非常非常糟糕的形状，白棋小飞加大飞的这个形状，啊，是吗？对啊，说要不然的话，你这个你小飞啊，大一点。再大一点，再大一点都可以。最糟糕，最糟糕的形状，或者你再小一点也行。再小一点，再小一点也行。说这个形状是最糟糕的形状。看来现在在 AI 时代，对于这些棋形的一个定义是不是都有所改变？你是报道是啥时候的报道？关键是报道，反正是天地上肯定是有写过，说这个棋形，这被人家以后这一点，说这个形状看着还可以，但是呢，其实这个子的位置是最最最中途半段的啊，小一点也比它好，大一点也比它好，就是在这是最丑陋的。就以前的话，这个地方的棋形的定义的话，是走在这里是大家特别喜欢的一个。对，走在这、走在这也还行，这样的形状。就是，但是就是因为你点脚，我可以小尖嘛。这步棋其实是 AI 出来以后，是就流行起来了。就这个形状大家都会下这样会下这个了，都会下这个了，就没有人下这个了，这个的话将来被点赞它其实还是难受的，所以现在都变成这个了，这个的话的确是它局部棋形是有一性有一定的问题，这个棋将来摆黑棋好像可以直接可以靠进来，这个棋要现在说是靠，当时就是觉得就只要是这一点脚一扳了一虎，你这个形状就很惨啊，就是有棋，但是呢，他可能他觉得就是，顾子豪这样下，可能觉得你这有棋，但你出了的话，你可能会伤到这个，所以说你暂时你也不敢，要不敢的话，但是我为什么不直接就逼到头呢？逼到头，他可能你现在也不敢啊，他是也不敢，但是那就先攻你，这个东西其实我也判断不清楚，就是说实话，如果我下的话，我现在这棋我白棋，我肯定是走这个。对啊，因为你现在不是为了对这个子的威胁要大一点吗？那你在这儿的话，人家最起码人这眼位还宽了呢。这个确实，咱也不，咱还不懂，也不敢问，反正是这个棋，就是要我现在下，我肯定走在这儿。是啊，这个棋就是这个棋，也就是顾子豪下的。这顾子豪下的，你说能说啥？对吧？对，你要让我学生下，说这啥意思呀？你这中途半端，对吧？对，你要守脚，你就守好你的脚；你要去进攻，你多进攻一下。你干嘛走在这儿呢？对，我就说。那你顾子豪你能说吗？顾子豪你这什么意思？你不能这么说。但是我就只能说呢，就是想当年我们那个时候都说这个形状奇丑无比啊，就是就比那种鱼形差不多的，就是是有一定的问题。但是我觉得顾子豪他既然这么下了，他一定是有所研究的。对，然后我就想，其实就是感叹时代的变化。虽然现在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走这儿，我也不太清楚。我其实我也不太清楚。那没关系，我下次再问你。下次我也不清楚，我经常能从你这学到很多很多新的定式，我特别开心。这个我确实理解不了，就是我要下，我应该还是会紧逼住他的。就紧逼住完了以后，我就多花一手嘛，将来。对。其实我就花一手嘛。这个的话，我自己应该不太可能走。对，你不可能走。嗯。就只能等着人家一会儿这各种的手段。对。哎呦，我这个现在这个又有点不太好使了。这个意图是什么？这个我也确实不懂。他是觉得黑的走过来。然后那你就继续还得下这边是吗？不知道，他是震过来。
他是觉得你是不是能帮我把这个地方走好啊？他会是这么认为的吗？就是他如果觉得，就是他觉得你可能如果近距离的话，就是比如说他出来以后，这子儿离他太近了。嗯。就比如说你要攻过来的时候，可能是不是他反而他有借用了？啊，有没有可能？有这种可能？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不是还挺顺手的如果是这样，我是觉得是挺顺手的啊，是挺顺手的啊。就是也确实不理解呀、啊，可能也差不多吧，我感觉啊，其实也不能过于迷信啊，也不能过于迷信，啊，也许他就想试试，说不定，啊，应该差不多。哦、嗯，就是想看看，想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啊、对，嗯。然后黑棋被脱先了。哦。啊。不理他。哎，你脱先了，你看他是不是就你看出来他好了？那我也是觉得这样好啊！你这样的话，啊，你就再打入，对他这个地方，他这个子就轻了。你这样，你逼住他的话，他这个子就重了。抢先手，就是逼你一定要走一个。你要不走的话，他这个形状更好，是想抢先手，想。咱们要是这么看的话，有这么有可能啊，有这种可能性啊，啊。这个有点，反正只占陀老索老走这个，那伍子豪他逼住这个的话，嗯，那确实比这好啊。这我是能看出来的。哦，啊，这边因为被打入的话，就是他两个子肯定腾挪起来，你是比较头疼的来信、嗯、啊。这个我是能看出来的。那这样我能确定他在这位置比你好。当然你要再回一路更好，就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嗯，但再回一路更好。但只不过你要走这儿的话，人家黑棋肯定不会。脱先的人可以继续下，对，啊、嗯，那你要如果就是为抢先手，你不是就下这儿吗？但走这儿的话，他就觉得对黑棋威胁又小了。那不是抢到了先手吗？就是不满意呗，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说他下到这儿了，这实战他下到这样，他就满意了。哦，嗯，他就满意了。不过这个我觉得有点难，有点难。对，不是那么直观，嗯，不像是这个你之前在上半期给我们讲那两个定式，嗯嗯、我们这个肯定难，我也不懂，这个我也看不懂，我也不知道，啊，就是判断不出来，啊，这个地方大家其实没有必要完全去那个什么，自己想下哪儿下哪儿，这差不多、嗯、一种感觉，嗯，你看就是大跳的这个脚，就是让黑棋自己去走，其实最难受，嗯、没错，嗯。那现在白棋依然可以点进来。嗯，白棋这里各种点都可以。对，以前怎么又觉得学的是这个呢？啊，这个白黑棋可能会大吃你，他可能不会让你那么轻松的成功。那我恐怕就不啃这个了，我可能就得出来。那就是我可能接了跟你作战，你就完全不见得好。哦、嗯，就是白棋现在他应该还是想清处理。对，我们学的那都是你在这边无论是怎么走一个，嘿，那我这个顺掉了。你这一定是跟棋友下让子棋下的比较多，这个他肯定是要反击你，对，不能老按着你的思路下的。你这样确实人一走再一活，这我太重复了，我肯定不能满意。是啊，我肯定要反击。如果你在这儿的话，我肯定就不肯这样。对、嗯、我最起码我也得出来跟你战斗战斗。你战斗嘛，我反正那我就来的正好，那我就走了，我就压，那这棋你也不好说你就便宜白棋。嗯，对，嗯，这就是反击。嗯，实战他这种反正这种点都可以点，就是看情况，就是各种点都能点。哦、嗯，现在点这个的话，可能黑棋挡这个白棋有点过分，这个棋，因为你拖的话，他现在不是挖，他可能扳你。扳我那粘上、嗯。你粘上，然后我虎。我可能这样走。我这里边活起来还有点难受啊。你活起来可能比较苦，现在。嗯。可能比较苦，但应该也能活。啊、嗯，就这样活的话，可能比较苦，不见得便宜啊、嗯。他现在不是袜粘，袜粘你活的比较舒服了。袜粘这个棋，如果黑棋袜粘、啊，这白的一虎，这黑棋这个肯定不能接受的，嗯、这个效率啊、嗯，你这么重复，然后拆到这儿你也没发展，这个肯定不行啊、嗯。现在可能他会搬啊、嗯，所以说现在他实战他没点这个，他点这边，点了这边，对。如果你盖，它是不是还是有这个拖呀？我估计啊，你要盖这个，可能它就从这儿来了。我感觉这边走重复点，那对，就是你不管你怎么走吧，反正呢，我就是
肯定就是我就借用，就是我把你这走后一下，我这便宜了，将来包括陈毅老师刚才说的托，或者我就最傻，我直接爬进脚上，哦、也有个打结，我也有个打结活，就是我这是我如果把你这如果直接交换后了，我这个肯定是活不了了脚上。那么我点一下的意图应该就是为了在这边继续下棋，啊，留着各种味道，这种这个都有可能，哦、这还有碰啊，这还有靠这个，还有点这个，嗯。所以黑棋它这个它肯定是不能让白棋轻易的便宜到吧，嗯，它要爬这个，嗯。所以这样的话，那白棋就不肯压了。对，如果至少这都有个打入。对，如果你还从这边压，黑棋把你还是吃了之后了，那么你这个子儿放在这儿了，你脚活不了了，嗯。那么白棋肯定白棋又不肯了。对啊、嗯，所以说这就是大家这就是在博弈，就你我想便宜一下不行，那你要不行，那我就那咱们对咱得练一练。是啊，嗯，然后现在白棋这个飞出来，嗯，那也不行，那你对吧？你这护到脚，那你外边就没护着，那么我就飞出来。啊、而且这边你现在不好下哦，这个太多借用了。要直接冲的话，可能白棋这一靠，会让黑棋比较头疼。这边有先手，这个这有先手啊、嗯！关键是他还不只是这个先手，他可能就是他这冲了打吃，就是你这个地方不好动啊，黑棋、嗯、啊不好动啊，所以说黑棋这直接冲估计也是有点问题啊、嗯。冲的话可能只能转换了，就黑的可能虎一个啊、哦，那你让白的虎下去啊，可能进行转换了啊。转换的话应该是。感觉上不错，白棋应该是满意的。对，对，这个花手数太多了。哎，这个样子，这样子，哎，我靠了一个，然后您老这监狱、嗯、对、啊，把这个脚补的手数，等于或者我点了靠吧，你一虎，然后我一虎，那下成这样的话，虽然这个地方我也损了，但这个地方你也损了，那本来的话肯定是感觉上，那我们还原一下，这样。那这个效率，肯定是对啊，这还多一个白棋比较满意了，对吧？这、嗯、白棋比较满意了。然后接下来的交换就是你拖我一下，然后我靠你一下。一下这个这两个好像是不是还是黑棋损的多一点？对，看上去是、啊、因为白棋这边还有点薄，你这个多厚，这本来就厚了啊。你这两个交换可能黑棋还损的多一点。那么现在白的还多了这个，这两个无所谓，其实反正都是黑棋控，都差不多。嗯，那么首个一下的话，应该还是不太能满意。对，白棋便宜。嗯，所以他不能直接冲，不能冲。哎，嗯，这时候陀老又有天外飞仙之招。嗯，靠上来，很发力，还在尖一下，打个将。说是打将，可能对将来的作战也有好处。嗯，好，搬过。搬。然后是连扳过去了，对。啊、哦，对，这个连扳是局部比较好的一个下法，就是在黑棋靠进来的时候、嗯，白棋千万不要觉得我这是没事找事儿，你一旦应不好，可能就有出问题。这里啊、哦哦，所以白棋扳了连扳是非常好的一个联络的一个手段。这个有的时候就会觉得，哎呀，这个怎么一上来就被逼到二路去了？是不是有点委屈啊？就这个地方，白棋只要能连上。黑棋的子儿其实是在白棋的包围圈当中，嗯，那么其实你只要连上他自己的子儿在包围圈当中，他如果要处理，他其实并不便宜，因为白棋这里本来也没什么目数，嗯，啊，所以说你只要能连上就可以，啊，粘上，啊，就是很多时候白黑棋都是要打的，啊，打，那我长，对，然后他接上，那我压，是吧？就是不是就是很多时候。就这边比如说我这没你这没子儿，那么下成这样的话，其实黑棋的下法其实是挺严厉的。对，那这、嗯、这个地方就是因为他不能打压，你不能打压不有争了、啊、但现在不是他这不是有个子儿吗，白棋他这里有个飞，他直接他引到争了，哦，他引到争了，嗯，哦，如果这样的话，他就直接打对，直接打死了啊！对，啊，所以黑棋其实这个靠的连，这个靠的这个手段，在如果争自有利的时候，其实这个下法还是挺厉害的。嗯，白棋可能只能单立，有的时候搬的时候，直接这样打出来，其实如果黑棋子力比较多的时候，挺严厉的，白棋这样作战是不利的。那如果这样单立，黑棋也没什么手段，是吧？单立的话，其实黑的也没什么手段。
单立的话，黑棋就是可能，就是可能也是粘。啊、哦，那我就拐过了。对，或者然后最后就这么断一个，然后白的吃了活了。哦，我就从上边这样。对，你断，然后我吃，然后你吃这个。这个不行啊。这个是不行，啊，这样然后黑白都虎了，然后立的做活。这尝不出来是吧？你尝出来也不能便宜，这被我拔了，你就算吃肉三个也不好好好吃了三个也不好。嗯，关键你还不见得吃得掉。那还是提吧。提掉啊，提了，反正白的虎了，做活就是白在这里啊。当黑棋要靠进来的时候，千万要小心，就是，啊，千万不能大意，觉得别人靠进来是随便逗你玩的，是吧？是，其实还是非常严厉的一手棋，嗯，就我觉得，如果生子不利的时候，这个棋白的立一个是比较好的一个联络的手段，嗯，啊，黑棋也可以挡下去，黑棋挡的话，反正白棋打吃，然后黑的长，弃子。然后白的小剑哦，然后他打了断掉啊！你要打的话，我就不让你断了，我就出来了，就是我让你提一个哦，这打不到，你打不着，你要能打着再断了，我不是棋了，是啊，嗯，就是你大概是单断啊，单断，然后我拐吃，嗯，走，然后我贴一个，对，然后你尝，这个棋应该还双方就是各取所需吧，应该算是啊。嗯，好，现在是因为白棋争子有利，所以他可以连扳过去。对，嗯，争子有利的时候连扳是非常有利的一个手段。嗯，然后黑棋就冲这个，是吧？对，白的长，黑的虎，这样，这和刚才那个图有点像。还是白棋不错，是感觉就是如果白的吃的话呢，效果应该是不如刚才靠了虎要好。嗯，应该是不如靠了虎，但是黑白棋现在可以不吃，啊，所以说就感觉就判断不太清楚啊。因为如果让白棋刚才靠了虎，实在便宜太多了。嗯，这样的话呢，最起码这个子你还没撞伤。嗯，对，黑棋也还能接受。应该如果吃的话，感觉双方应该能接受。嗯，啊，实战这个公子豪确实狠，他这个搬在这儿还是。你这还想欺负人啊？这个棋，你还想让我这样？你再尝一下吗？这关键他不是只是尝一下的问题，他这个地方。这没完没了，那我肯定得贴了，我不能再爬了。你贴也无所谓，我就是我还你还是很惨，就你正常来说你贴肯定不便宜，但是现在的话你给我顶了挡先手，对呀，就受不了了，啊，你要挡了后手，其实贴过来完全没问题啊。你现在因为你反击的话，其实只是因为你不满意，你非要反击，但反击其实不便宜，嗯，因为你这贴起来没有意义，我这有个子儿，嗯，啊，你可能还是在帮我下棋，啊，其实还是很难受，所以他不只是搬这一下，嗯，啊。所以实战忍无可忍，忍无可忍了啊！嗯，这一棋就反击出来了，头了，嗯，然后在这就形成了一场战斗。这个战斗确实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哎，没挡，尖的时候扳他先飞了一个。他挡直接挡会把他吃了吃，先飞一下，嗯，然后黑棋拐吃这个，嗯，拐吃这个还是在担心白棋点这个的手段应该是，如果你要粘上的话，那黑棋就回去了，那你这个手段没了，那这一串的黑棋的反击还是有成效，是，嗯，回下去，打吃。这一串这个棋肯定是已经超出他们研究了，肯定不是研究范围了。对，这是谁好？对啊，我已经，我感觉啊，差不多，我感觉差不多，应该就一时反正没看出来谁好。啊，白棋肯定是取得了一定的实地，但不是特别多，取得一定实地但不是特别多。那么黑棋的话呢，他没有选择虎过，他从这出来以后呢，把白棋刚才我们说的这些点的这些手段都给他防住了。
然后呢，他这个地方其实黑棋是有先手，他这个连上其实是先手，连上白得做活。那么如果是先手的话，其实白棋这里还有一定的问题啊，所以我感觉像是这样，应该是双方是不是？那白棋这个吃下来也不大是吧？不大，他暂时应该不会吃，因为吃的话，其实白黑棋走这个和就是白棋脱了力，这本身这脱了力挺大的，其实这步棋官子。他脱了力做活，这个挤还是先手，要么你就团一下，你团一下，反正他还能拐进去。就这步棋的官子其实跟这个也差不太多，所以这个白棋暂时应该不会吃黑棋，然后下成这样，感觉差不多吧，不过我觉得从全局来说，好像比较看好白棋，黑棋的子力的，就是这个效率啊，我感觉上稍微有点低，这块现在15-20多。12-15-20，现在全局黑棋大概45目棋，白棋这里大概10目肯定不止，要有一些潜力，10目不止。然后这里1、2、3、4手棋，这4手棋的话，大概30目应该价值是有的。我觉得好像本来刚才是下到就是长到这儿，我觉得白棋应该是不错，白棋不错，但是。这个地方这一串是不是便宜，我觉得不好说。不好说。但是我感觉就是白的可能还行，局面上来说还是白棋比较好。然后黑棋拆了。这为什么这不靠吗？我记得这一棋说靠起来特别有力。靠一个是下什么的白棋？你尖，你尖我立下来吧。挡上。管。就这样吧，我就这样过去行吗？过去我还是挺，就是黑棋我肯定我就签字了。那我是应该你可能挡住，你可能挡住，然后我可能是不是顶一个？这样这一手棋其实我觉得挺大的，这块就活了。然后把白棋的目数还限制到这一点，感觉还可以。这因为黑棋这里比较厚了。拆个二其实也没什么太多前途，我感觉。不知道啊，就是这个棋确实，因为它也是快棋，我们这也是没那么多时间，只是这感觉不是特别大，我是觉得。对。我感觉这里可能更重要一些吧，棋。实战骨子好真这个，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一些。他这个是等你来了，然后他再来你说的这个。不，这个来了，关键他不成立了呀。我当时主要是我是看了一眼这个棋，关键是不能立下来了。我可能长了。你可能杀我了。啊，就这么。你顶。走。小尖。一，然后我粘上。4、5个才。五个。然后他一记。横路进二，你怎么办？这个好像就你跳进去也是没眼，我冲了一小尖也是没有眼的。你爬一下的话，你是6个，你活不了，外面出不去，死了。这多了个子儿啊，这不一样了。这个立不下去了，立不下去了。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地方可能更关键一点，因为这里黑棋比较厚，多这个拆二其实也没什么关系。实战黑棋长，那白的搬过，黑的拐。白的接住，那其实这一下其实黑棋就跟刚才我这个活感觉差好多，其实是这个现在棋谱又是拐到这儿，这个就动不了了。然后先这粘上这黑棋，主要这棋形要活怎么这样尖着活，但是对白棋还可以靠，就是利用你这个拆二然后再给你飞过来，这个黑棋会很惨。会很惨啊！这棋，所以说这个棋，我觉得这个拆二是不是拖了？我觉得这叫什么？叫肉眼可见的一个失误。是。感觉就是和这里有点太重复了，黑棋。他是不是？对于这个子的处理实在是太有信心了。太有信心了，所以没着急。反正也有可能他没有想到白棋可能可以杀他，然后尖的时候。突然觉得只有拐啊，这样的话我觉得就是这样下的就行。对。
就靠退一下，让你其实平常这种骑行不肯靠退的，就是比较俗啊。现在由于你这个太厚，由于你太厚了，我让你这个叫后上加后，对，重复，重复，它再飞过来，先出来。这就黑棋的骑行就很难受。没有眼，然后白棋的目数也其实也没差，然后他就攻击的会比较自然，他这个棋，尖一下，呀，搬起来，搬起来也是，是没什么办法，可能正常这个棋形一定是单长的这个棋，单长的话现在可能白棋搬。然后黑棋如果挡，是不是他担心飞过来这个虎先生要死？这个棋是不是他担心要死？有可能。对，这边多一个子。对，这因为这边你已经没有出路了。对，这个虎是绝线现在。正常这个棋形硬的话一定是长，他现在搬的话可能会担心这个地方的先手。所以这个时候想先考验一下黑棋时机，还真的特别好。很好，然后再尖一个。压出来，再压，再压。就是说，还是要这个搬啊，他还是要这个搬了连搬这一棋啊。所以说，刚才我说这个虎的还是挺关键的。是，所以现在白棋也是要搬下去的。搬下去，它意思是一样的，就是它虽然没有虎了，但是我只要多个搬也行。对，你这个搬连搬就不成立，对，你不成立就行了。对，这个白棋的意图是这个。那如果是站着这样，黑棋吃回来的涵养也没有。对啊，这个吃回来这个棋，白棋首先先给你争了，他已经给你争了，他厉害先手，这不行，但要粘的话，这块棋又危险，所以干脆当你搬的时候，他就搬这个。对，他先让你，其实他也是先让你做出选择，我就先搬了连搬。对，当你吃的时候，这边就可以走了。再吃这因为这两个吃的话，转换肯定不行，肯定还要把这个吃回来。当然，其实我觉得，虽然说黑棋下的次序还是非常好，但是感觉白棋还是非常的顺利的。我觉得这个棋，对，这黑棋下的有点苦，因为白棋其实侯在这儿，首先他的确黑棋你争了个先手出去了。但是你这个搬连搬，我这猴在这儿，这断了，对，这几段随时给你断开了，对。然后你这一下也是暴损，让这个地方也目数其实也是损很多，是所以说这个白黑棋呢，它是完全是一个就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应该算是这个棋我觉得妥加西下的真的是非常的郁闷我觉得还是这个这个抢的有点过头了，抢了一个不太大的一个大场实战白棋跳进来就是姑子豪的语言就是说，这个地方我只要跳一下这样收收目，黑棋就已经不太好了这而且爬过来也是非常大，所以说黑棋也不能再跟着下了呀一定要反击看看能不能率先的抢先攻击中间的这三个白子，他争取把这次能连上吧，因为他还是怕白棋给他挤断了。翻，接住。这还可以尖一下，挤一下。这个白棋靠粘的意图呢，应该就是说把脚让你给我下实在还是担心脚上会有一点问题。这个黑棋再接住，对，然后白棋白棋挖，逼迫你做出选择，挖一个，我就打吃一下不就完了？对呀，我就打一下，让你粘上。你说的没有问题啊，这也没事，这也连的挺好的。对呀，这是为什么呀？为什么双方都忽略了这个打吃吗？对，你就走了一个单关，反正我该走哪走哪。对，在他就跳出来就行嘛。对，这黑棋为什么不打吃这个？这实战黑棋怎么选择了这个呢？他选择了冲，打吃这个。
他选择把自己也没连上，但是没连上，对，主要是没连上啊。对啊，这个棋，哎，对啊，因为现在白棋他不会马上去断你的，嗯，就你实际上他打完这个，就你是先手了，现在你下成后手了，关键也没连上，是啊，就白棋就是把你挤断了，你也不便宜啊，感觉。对呀、啊。挤断的话稍微好一点。几段话稍微好一点，陈阳。几段的话就是，这个本来你打吃这儿啊，他这上面粘这个是先手。哦。就他如果现在实在白棋要几段你的话，对，这个少了个粘啊。但这白棋不可能几段的。对呀、啊。啊，这个还是你明显应该打底下，这个是错觉，我觉得啊。出来。嗯。黑棋飞，飞为控，因为不围的话，被白他搬过来还是还非常难受。嗯，白棋也飞一个啊！这盘棋，这两盘棋，我感觉这个白棋怎么都下的那么舒服呀？这个感觉这两盘其实优势差不多大，我觉得。看来大家好久都没有下快棋了，因为我们阿含图山杯呢、嗯、是每方30秒十次的快棋赛、嗯嗯，一般快棋是不是在电脑上下和在面对面下还是有一点不一样？还是有不一样，还是有不一样。我特别感觉到了快棋的不一样，就是、嗯、就和平常网上下的那个快棋也不一样，就比赛的时候。哦，对，那有什么不一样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平常网上下棋还是20秒的。哦、嗯，然后那个就是、嗯、对，然后最近我在网上下的那个比赛的话是30秒的，嗯，就是但是好像就是感觉就进入不了状态，就还不如20秒下的好，感觉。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多了十秒的考虑到没有什么用、啊、是吧？对，真的没什么用，嗯，就是感觉不知道，嗯。但是因为我觉得这个快棋，反正是在网上，哎，确实这个棋盘啊，咱们更久的是看着是平面的，你给它突然间竖起来，嗯，还是有点不一样。虽然你们平时应该是在网上下棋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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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都觉得不一样的话，那。看来 是有些不同的，嗯嗯，哎，其实我发现你经常讲讲棋的话，肯定对于你那个在网上下棋有好处，因为我们这棋盘也是竖起来，会不会？应该会。对啊，就是对于你这样看棋的这种感觉，嗯、就反正是会有点好处吧、嗯。就是反正我觉得我在网上去下的话还行，就是跟现实中差别不是特别不大是吧、不是特别大吧，应该算是，嗯。完全是我一自己的一个想象，就我个人不是特别大、嗯、但对于他们来说我觉得还是明显也不一样的，是因为就是你看我们在围甲这个比赛中啊、嗯、不是对上韩国外援、嗯、肯定要用电脑要下网棋嘛、嗯、其实有很多棋手都不是特别喜欢下网棋、嗯嗯、是他们就是宁可就是避开就是下电脑的、嗯、对啊、嗯、就是用电脑的、嗯、也愿意这样面对面的下，白的黑的吃这个，嗯，白的点一下，因为这里其实一直欠个断，哦、黑棋还是比较头疼。对，黑棋这个地方先双上，嗯、白棋想尖，嗯，然后黑棋跳出来，这跳也是补这个吧，嗯，因为嗯，然后就还是跳下来，嗯，我哇粘，嚯。这没活吗？他拖一个哇，应该是不活。哦，就感觉黑棋下的非常的郁闷，这个棋我感觉。我怎么觉得好像都是在、嗯、下在里面？我们说这个阳面和阴面，他总是下在主要是黑棋下了这么多，主要没什么目，就是下了半天就是也没抢到什么目。其实，这个地方你看他走了半天，将来被白的走一下，其实白的黑的这些棋都没有目。嗯嗯。这个都是里和外的交换，对，我觉得这个还挺痛苦的吧。压住，嗯，就断吃了啊！这是什么？拼命了是吗？拼中间可以活啊？人家这个长先手是、啊、拼命了，他就直接哎、啊、哦，长不是先手啊？长是先手。那长是先手，那我为什么不保留长一个？我给你可保留，可保留，应该保留。啊、我就先不走嘛。那、嗯、随手棋，这个就随手棋，就是这电脑上就是这种机会比较多，确实不应该打架，因为长的话不走的话可以夹死。是啊、嗯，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你没错，这都不应该打，肯定不应该打，嗯。
哦，他打完之后还是要挤，还是要挤，对、啊，嗯，但是不应该打，对，他都断了，你长他肯定不能脱鞋、嗯，这一挤断，这能活吗？不知道啊，对啊，看着是挺危险的，我真是看这个。嗯，反正顾子豪肯定是很喜欢这种杀气的。这条大龙啊，这看是不是之前靠了一下呀？之前靠了一下，对，靠了一下，挤了。这是啥呀？这不能逃跑吧？这、嗯、逃跑了？真是要从这边啊？这活不了了，这被冲死了。这那这断尾求生有点。丢盔弃甲啊，这应该不太够，这边连回去，连回去，有点惨、哦，有点惨。这个陀螺好像，对我感觉这盘棋好像陀螺特别不发挥，不发挥被压制着。啊、其实陀螺在昨天的那个16-8的时候，其实战胜了连笑，应该还是、嗯、还是状态应该还是不错的。这个。不知道怎么今天突然有点又断电的意思。对、嗯、这棋我感觉下着看着都特别难受。这个团掉啊，不团的话因为刚才说黑棋白棋挤是先手。嗯。然后搬出来。这做最后的拼搏了。感觉输很多黑棋、嗯。是啊，你看他一直都在做活。嗯然后棋的效率也很不好，对，好像一直都在忙于处理这个自己的孤棋，一直都在治孤。你看这边做活完了之后，这边被这个角上被欺负，然后角上又在做活，都是目数都很小。这有棋吗？啊，有点棋。我觉得你怎么也不能都连回来吧。有点棋吧。粘上。哦，也没什么太大棋。哦，你这还得再连一个。还得再连一个。嗯、哦，那不行，再连一个白的就连上就行。嗯。你还需要再连，其实站在这儿。对，这样的话，其实我觉得是不是可以判断一下形势？我感觉，看看，觉得这盘棋下的确实下得挺苦的。是，24。就主要是这一块空。34、37、24、15、12。黑棋就这一块空和那一个角。白棋这一块，黑棋大概71目棋左右，这个比较大。嗯，中间还有一点，数一下。白棋75目以上，这白棋盘面也要好，这个又是白棋盘面好，又是白棋盘面好的棋啊、哦，这感觉差距好大。对，我就觉得黑棋下的就难受。嗯，其实有的时候嘛，咱们在行棋的过程中啊，就也能判断，如果你这盘棋下的一直都很难受，嗯，然后到处都是想着做活，那你这棋肯定，这个，就是都活了，虽然都坚持的能做活，可能最终的那目数也不够。嗯，我感觉还是这部肉眼可见的这部拆二导致这盘棋，其实把这活了，当时其实我觉得还早。啊、就是阳关大道跳一跳就啊，后来这边一震，然后或者是这么碰一碰，就，对啊，然后你看，就始终都是在做活，嗯，挡上，嗯，这应该是不够的，对，中间，我中间挖一个，再寻找一点头绪，粘上。贴住啊！这是白棋还可以补在这儿，补在这儿呢，黑棋又亏了，因为你就要搬进去了。这好像
是最后一手了吧、啊、最后一手了、这个、是吗？嗯，不动啊、嗯、棋谱暂时不动，我估计这个陀老下到这儿可能也就是胜负确实其实已经已分了，就是感觉差距不小了， 对他们来说已经是完全不小的一个差距、嗯、是嗯，盘面肯定黑棋已经不优势了，那这个棋肯定是没法收了，对，这就很难再继续了。 嗯， 嗯，所以这盘棋呢最终也是顾子豪中盘获胜啊、嗯、确实这个应该算是一盘完胜吧，感觉就从这个拆二开始、啊、那个布局阶段应该就早的就下出了一个疑问手，疑问手、啊、嗯，对，后面就再无机会了，应该是是嗯，但顾子豪下的非常的好，确实下的好，嗯，对，那好，那今天这盘棋呢咱们就为大家讲解到这儿、嗯、感谢您的收看，再见再见。